飞汤和老公 Tony 结婚4年，陆续生下3个可爱小宝贝，一家五口超级幸福美满。她和老公也经常晒出萌娃日常。16日的这张照片让粉丝看了直呼好可爱。飞汤近日和老公一同出国度假，庆祝结婚5周年。连晒恩爱多日后，终于在16日又放出宝贝们的猛照。之前穿的橘上衣和小裤裤的 Lucy 趴在弟弟 Oli 身边，小萌娃互看模样超融化，两姐弟的超有爱互动也让妈妈感性的说，看着这些小背影，什么烦恼都大不了。而网友们除了称赞背影照可爱又疗愈之外，许久不见的 Lucy 似乎长高了许多，完美遗传妈妈的大长腿基因。粉丝纷纷惊呼 ：“Lucy 这腿也太长了吧，根本遗传长腿妈妈！”只能说太羡慕了啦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